他在那边。好啦，走啦，走啦。果实还各分颜色哦。哎呀，美女今天有化妆。我是美女，谢谢。啊，你要不要帮你自拍？不用。他不露相。长得那么漂亮，不用拍。哦，对。没有，他说他黑的。体力好哎，开车又开得那么稳。哦。他今年9月份要去新疆。北疆。你知道北疆吗？北疆。北疆。哦，北疆很美哦。嗨，我是薛丽，我来到韩西尼，我朋友又带我来了。哦。之前来呢都没有开樱花。你们还这样分哦？对啊。啊，你用布的豆啊，先弄掉。哎，对对。他不会这样。哎哦。哎，对对。这样不是很漂亮啊？哦，对啊，这样拍，站这里就可以了。因为它不会背光。啊，真来。哎，可是也是光秃秃的。不是，这个是那个什么树啊？木里松。这个啊。过去。来。这有一种特别的美。妹妹帮我们拍。好，等一下让你帮我们拍。你来这里。这个颜色。好。哎。有吗？收到花吗？有。来，拍人比花美哈。我最不喜欢爬山了，又来爬山，爬得好喘。一直拍，一直拍，拍那么多干嘛？你这边夹起来哦。那个白色的就这个啊。梅花呢？啊，不过伊讲白银呢。白银呢，我看知啊。它这樱花还没有完全开好。其实呢，前面那个这几棵光秃秃的也都是，但是不知道它们是属于哪一种树，就是光秃秃的。我来去拍那个白色的，有人说它是台湾白银，有的人说是梅花，我看到底是什么花。拍那个樱花跟你呀。不是乱了。再拿快点，快点，妈妈要拍你。你在这里，在第二个。对的，在第二个。在那边呢。快点。站着啦。那你拍，那你干嘛？喂。
像这柱子呢，做成一个门，他们说这叫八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。美语，你说这是什么阵啊？八卦阵怎么没有8个嘞？你再算一，我再算一下是吗？ 8个，好，1个，不要忘记你后面那一个。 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。没有啊，就只有7个啊。2、4、7个而已呀、真的就只有7个门啊。我算8个，你可能后面那个都没算到。 4、5、6、7嘛，我从这一个开始。你算那个，秋姐，你来站这边。哼，你这边一个嘛。各是。你在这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哦，我被迷花阵了，坠入迷花阵，迷魂阵。哎，我没有看过武侠。你看我朋友，我把你放大，我朋友在笑我，他是这边的人，结果他在笑我。我们2个是在这里认识的。很奇特啊！哎，你今天特别漂亮哎，说真的，你人很好，功德一件。心很漂亮。我以为是那个观音组的。跟观音主是一样的。姐，你看这个午夜松，一档名在玩。我们2个哈，我们2个是在这里认识。哦，好嘿有缘分哦。哎，真的，那一次我很累，我就坐在那一块上面的一块石头。一个人来爬山。他一个人来，结果他跟着我笑，我也跟着他笑。哦，缘分嘛。姐，你看这午夜松，好壮哦，长得好壮。这个应该很久了哈。啊，100多年。应该他买这个地的时候就在。没有，应该他买的时候已经十几20年过去有。我跟你讲，我家里有一棵种了15年，这么粗。啊？所以我对它很好奇。说这个100年哦。一定它至少100年。啊，真是，嘿呀，这一棵树应该有100年。哇，姐，你一定要传给我，你要不要去站一下？很自然。这应该是松柏哈。他很会拍照哎。我跟你讲，以后出我喜欢抓住那一刹那。我都哎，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出门一定要带他，一定要跟着他走，感觉了。哎，他朋友都喜欢跟我。一定要跟着走。对啊。他很会抓紧哦。嗯。看他那么开朗就知道了，对自己很满意。是哦。要对自己满意，对自己好。对，你看，要对你好。听到没？要对自己好一点。奢望人家对你好。好，不要奢望人家对你好。是啊。记住了。对。今天的名言。就是我们自己最珍贵嘛。美语，上次我们来，
Hello，妹妹来。上次我们来没那么满哈、花。没有，它有一波一波，这一波是压走的。压走的来走一走。妹妹笑，嘴巴要打开。换个姿势。你也入镜吧。没有，我要拍。你跟阿珍。哇，好漂亮！你跟阿珍。你看。啊，咱两个不一样哈。这边是桃红色的，刚才在那边是粉红色。你看我们两个刚好红绿的。桃红色。可是说真的哦，他们好几棵都枯掉了。那这里是什么镇啊？美语，这里是什么镇？四象。四象。四象就代表我们手脚。哦，了解。我们这个美语最会解释了，来做我的翻译来。上面就是两仪，两仪四象八卦。嗯？两仪是什么？四象八卦。两仪是什么意思？天地吧，天地两仪。哦，算是天地哦。嘿。它上面应该也会写解释。可是他这里没有解释说四个门到底是什么意思。我来看看好了。哦，四象。就是前面是八卦，然后这里是四象，3、4，就是这样子啦。她们都是表姐妹，所以今天也刚好来找她。像这么好的表姐妹哈，实在是不多了。现在来讲的话，然后他说这里是两仪，两仪就等于是说天跟地的意思。就是这个门，好喘哦。我这个朋友也是一个奇女子哦，改天我一定要好好的来访问她，因为她做任何事哦，
他做任何事都蛮有耐心的，所以成功呢，成功才会属于他的。他除了做成衣买卖呢，还有现在做咖啡豆，所以改次我再来访问他。这是他们的姐妹花。他很会摆姿势。然后等他们上来，我就做一个 ending。哦，这后尾爱好吃。我们家的都就是把它铺起来。因为这个是手工的。这个对。好了，我今天就拍摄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八重樱它就这样一坨一坨，这个八重樱，美语。